号宝岛取景好浪漫，师生情挑王思平。I'm singing in the rain, just singing in the rain. What a glorious feel! 哦，王思平，你在戏啊？居然背着修杰楷跟谁雨中偷情啊？嗯，今天没下雨啊？揭晓，其实是贾雨来着，而这男主角就是韩版道明寺李敏镐。李敏镐昨天来台为中国服饰拍广告，说行程不公开，超级保密。结果他今天早上不甘寂寞，在脸书上 po 了工作照。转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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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转。就被苹果直击与王思平在美堤河滨公园拍广告，他们先是在天桥上，应该是想表达两人好惬意好开心，之后转移阵地到草坪上，哇，雨中一起撑着衣服跑步，好浪漫耶。帮你拍拍，我也帮你拍拍。不仅广告里耍浪漫，拍摄期间李敏镐也转头跟王思平交头接耳。咦，但用啥语言沟通啊？苹果娱乐新闻粉丝醋坛子要打翻喽！报道。